think that I found myself a cheerleader. This woman is my destiny. She told me don't worry about it no more. She said, ooh, shut up and watch me, watch me. It's been a long day, but we were victims of the night. We've come a long way, don't be scared, 'cause I'm your body type. All my life, you stood by me. Girl, you're the one I want to want. All these lights, they can't blind me. And if you want, you got me. Oh, I think that I found myself a cheerleader. This woman is my destiny. She told me don't worry about it no more. She said, ooh, shut up and watch me. And they say, do you feel like cheating? 'Cause I can't feel my face when I'm with you. Oh, but I say, nah, honey, I'm good. To another, I will stay true. This is my fight song. Take back my life song. Prove I'm alright song. Fire gun, we need someone. My power's turned on, so right now I'll stay strong. I'll play my fight song. Fire gun, we need someone to lean on. Oh, I think that I found myself a cheerleader. This woman is my destiny. 嘿，大家好，我们是第22组，队名是有意音就是要拆，不然要干嘛？那我们今天要拆的是一台吹风机，没错，就是这台吹风机。那首先呢，我们先来转松这边的2颗外壳的螺丝。OK， 接下来我们把吹风机的外壳拔开，看看里面的构造。哇哦，好多电线哦。那这些电线的材质看起来跟一般的有一些不同。应该属于尼龙或布之类的材质吧，而非我们平常所知道的 PVC 塑胶电线。OK， 那接下来我们来转开这2颗螺丝，来看看更内部的构造。OK， 好的。转开之后呢，我们首先看到了一颗马达，连接这2条电线，看起来这边断掉了。OK， 接着马达正负极，然后呢，这几颗蓝蓝的像 东西，就是我们俗称的陶瓷电容器，在这边，这3颗。那 OK， 那电容器呢是2金属板之间存在绝缘介质的一种电路元件。那电容器利用2个导体之间的电场来储存能量。当电性相反的电荷分别在电容器的2端累积，电容器2端的电位差和电荷产生的电场开始增加。累积电荷越多，会抵抗电场所需要的功就越大。储存在电容器的能量等于建立电容器2端的电压和电场所需要的能量。那一定会有人好奇电容器的用途，充电放电，那是否也算是电池的一种呢？那我这边要跟大家说的是，电容器虽然也能储存电，但是在一般电路中很少把电容当成电池在用。如果是用在电路没电时，就让电容放电，但一般在电路中的电容都不会很大。如果真的用来
做你说的这件事，那可能不到几秒钟就放完电啦。顶多用来缓冲，而不会真的拿来当电池用。要当电池用，不如拿真正的电池或充电电池来用。那 OK， 那我们把电容器下面呢，就是这颗马达，啦。我们能看到风扇装在马达的轴端上，这看起来很像风扇，其实说风扇了。那马达的作用就是当在马达旋转的时候，由进风口，也就是吹风机后面的地方，吸入空气，再由出风口吹出空气。OK， 讲完了马达还有风扇的地方，那接下来就是精彩的地方啦。那像吹风机前端这一串像是有一条很长的弹簧围绕在板子上的东西，就是这台吹风机加热空气的关键。那让我们来看看吧。那首先，这颗像弹簧的东西，就是电热元件的电热丝。而这个十字状的板子其实是云母片，这十字状的板子。那为什么是云母片呢？因为云母的导热效果非常好，很适合用在要快速加热的元件上，所以也就是成为吹风机零件的首选。所以呢，当我打开吹风机，才能立即感受到热风从出风口吹出来啦。那接下来我们来讲讲这个像弹簧的电热丝吧。电热丝的作用就是把马达风扇带进来的风加热成热风，然后再从出风口排出来。OK， 那我们来统整一下这整个 concept。吹风机的电热元件是用电热丝绕在云母片上制成，然后马达排出的风在出风口被电热丝加热，变成热风送出。那这片是什么呢？那依我们观测，应该是属于铝之类的材质，也就放在吹风机这边的地方。那目的是为了防止整个电热元件因为温度过高而将吹风机的这个塑胶外壳给融化，产生带药性之类的有毒物质。OK， 看完刚刚吹风机电热元件加热的过程之后，是不是对吹风机的作用原理更加正视了呢？好啦，最后一部分就是这台吹风机的开关啊。我们看到在这边，吹风机的开关。那这个开关主要就是调整吹风机风量的大小，这样，调整大小。好啦。那这就是基本的吹风机构造啦。那介绍完吹风机的构造之后，是时候该把它组装回去咯。虽然这台吹风机早就坏了，但是我们还是要有组装回去的精神。好，那我们就开始组装它吧。首先把这个像铝的材质放进来，放回去，对，放进来就这边。然后电热元件塞进去，然后那我们拆装之后，结果觉得这个电线断掉，从马达圈断开才是那个吹风机坏掉的主因。虽然看起来是应该可以用焊接把它焊回去啊，但是没关系。OK， 那我们就把它放回原位啦，对齐，然后还有 OK。卡住，
进去，然后螺丝把它拴上。锁螺丝。OK， 锁紧之后呢，往另外一边。OK， 锁好之后呢，OK， 固定住了，外观很正常。然后该把这个外壳放回去。OK， 卡紧之后呢，把外面这2颗螺丝拴回去。好了，这样子吹风机又回归原状了，感觉像连动都没动过。虽然已经坏的差不多了。其实我们还从其他室友抢了一台坏掉的吹风机啊，这台。然后呢，经过我们拆解之后呢，发现里头的构造其实跟刚才这台差不多，也是用电热元件、马达、风扇、开关，然后呢，也是有这种防止塑胶融化的材质，好吧？那这就是我们这次的拆解影片啦，谢谢你们的观赏，再见。啊！再重新。我要先 OK， 然后刚刚错了，重来。
那把这个电热丝加热，把它过去。其实啊，我要讲什么啦？我要讲什么？